这桌鸡啥好了？咋想杀鸡了？到啥早里了？还得买10个吃。管，俺一点不加，留着咱不够买2份了。上个煮吃吧，那么多一会儿。那我上回随便做了哈。管走吧。今给咱做一个年夜饭最常见一道菜——扣碗鸡块。咱也把鸡简单剁剁。过年的时候，你要给家里人做一份，咦，强得很。放点葱姜，来1勺盐，1勺鸡精，放点辣椒面，13香，1勺胡椒面，最后来点料酒，再让食道给它拌匀。拌匀之后腌制20分钟。腌好后，把葱姜挑出来，再打上2个鸡蛋，先给它抓匀。来1碗红薯淀粉，半碗面，稍微加点水，用手抓拌均匀，稀糊的。拌好，咱就可以去炸了。油热，下入鸡块，中小火慢慢炸，给它炸成黄的，不要炸太老了。葱姜、干辣椒、八角、花椒，炒出香味，加入清水，放点生抽，老抽来一点，盐、味精、鸡精，然后烧开，再搁碗里边。开锅煮3分钟，熬出香味，再把料汤盛碗里边。锅里添上水，把鸡块放锅里边，盖上锅，蒸1小时。这样吧，差不多了。咦，大家看看有没有食欲啊？喜欢的可以收藏起来，过年的时候呢，给家里人露一手吧。哎呀，味光不？比煮的还好吃嘞，还软还脱骨。只要对你的味有关啊，有味。好吃的很，比煮的好吃。这比粉鸡还好吃。不难，原味味。